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2月13，诗篇91篇10安尼讲：你找上主做避难所，用指权上帝最徛起的所在，灾害袂临到你，瘟疫嘛袂挖滚你的步边。三甲来祈祷，做阮避难所，甲徛起的所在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阮逃闪的所在甲溃难，也是患难中及时的帮赞。大山会当刷开，小山会当迁移，毋过你不变的疼，永远袂离开阮。你会永远遵守甲阮所立的约。主啊，因为众山包围耶路撒冷，你也安尼包围你的百姓，对这点到永远。主啊，阮伫苦难中哀求你，你对患难中拯救阮。主啊，你的话将阮救我，阮伫患难中对这得到安慰。主啊，阮找你做阮的避难所，求你做阮徛起的所在。的确，灾害就袂临到阮，瘟疫嘛袂挖滚阮的步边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